赶紧看热闹去。师兄他们演练剑招了，赶紧去瞧瞧。走。这门无望剑经，据说是剑圣陆巡10岁时所创，威力无穷，变化莫测。要是能学上一招办事，整个江湖就能横着走了。你可别做梦了，咱们入门时间尚浅，还没有资格练这旷世剑法呢。不对，这招的精髓在于以意御剑，拔剑的时候一定要快。师傅，怎么办啊？我们几个都练了好几个月了，到现在连第一招都没学会。是啊，藏剑山庄的人马上就要来了，要是挡不住，咱们青龙武馆怕是……切莫灰心，这本剑谱是咱们好不容易才得到的，断不能被藏剑山庄的人给夺去了。不怕，只要我们学会这上面的剑招，区藏剑山庄又有何惧？形似而神非，意味之剑难成。陆山河，你摇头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觉得我们练得不好吗？姓陆的，我观察你很久了，每天不干活就知道偷看师姐。陆山河，我说你要点脸行吗？1年前，大师姐好心收留你，让你有口饭吃，可不是让你当癞蛤蟆的。就是，这是剑圣所创的剑法，乃是武林至高绝学，岂是你这种身份能够懂的？够了！大敌当前，你们不好好修炼，却在这为难同门，成何体统？爹说的对，陆师弟虽为杂役，却从未懈怠过半分差事。你们若有这闲心，不如多练几遍剑法，也好过在这逞口舌之快。山河，我看你在旁边一直摇头，莫非是你也觉得我们练得不对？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这剑招虽形似，却少了些神韵。哼，师傅，他一个扫地的，能懂什么？无妨，只是参悟剑招而已。山河，我且问，无望剑经的第一式无望之剑，源于心，起于意，以无为有，以虚化实。你是如何理解这一句的？所谓以无化有，便是要摒弃心中一切杂念，达到一种空灵纯净的境界，让剑随心而动，心到剑到，无拘无束。陆山河，你是从哪儿看的歪书学的歪理呀？别在这丢人现眼了，回去扫你的地去吧。此子的这番言论，竟与师尊当年说过的话有几分相似。山河，我且问你下一句，一动一静，藏着于风，又为何意啊？这一招名为剑荡八荒，关键点在于呼吸。这静时呼吸绵长，似地下暗流，藏拙不露；动时呼吸急促，如狂风骤起，横扫八荒。哼，说的倒是头头是道，我看就是瞎猫碰到死耗子，乱讲一通罢了。是啊，师傅，别听这个臭扫地的胡说。够了，我觉得山河说的有几分道理。灵儿，拿剑来，我要亲自试一试。我就知道他是瞎猜的吧，连个木人桩都砍不动，真是笑死人了。哼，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，原来只不过是一个会说大话的废物罢了。难道真的是我想多了？藏剑山庄的人马上就要到了，我希望你们打起12分的精神，我们青龙武馆的存亡在此一举。
叶问天，你打伤我哥哥慕容凡，还抢走我派无望剑经，你真当我藏剑山庄无人不成？慕容羽，你少血口喷人！这无望剑经明明是我们先发现的，你哥哥派人抢夺，还打伤了我武馆3名弟子，这笔账该怎么算？废话少说！今日我不光要夺回剑谱，还要让你们青龙武馆从江湖上除名。我也不欺负你们。今日我带来了3名顶尖高手，只要你们能够将他们击败，我慕容羽二话不说，转身便走。此人是凌霄派第一高手，无双巨剑燕狂歌。据说此人双臂有1000斤之力，能一剑劈开万斤巨石。寻常兵器在他手中就像豆腐似的，不堪一击。哼，还算有点见识。此人好眼熟，但又想不起来在哪里见过。难道是他？难道是他？慕容羽，有本事堂堂正正的和我们比一场，请外援算什么本事？就是，就算赢了我们，你也胜之不武。哼，笑话！江湖本就是弱肉强食，谁规定不能请外援了？有能耐，你们也去找高手来助阵呢。师傅，大师姐，你们先歇会儿，我来会会他。哼，小子，就你这小身板儿，能吃得了我一剑吗？还是乖乖回家找你娘吃奶去吧。休得猖狂！小爷我练剑10几载，剑下斩杀无数宵小之辈，岂会惧怕你等狂徒？此剑名叫落地心，是由域外寒铁制成，重达1000斤。你若能将它拔出，你便有资格与我过过招。这有何难？嘿！二师弟，再来！一把破剑而已，也不过如此。既然如此，让你见识下此剑的威力。你不能一味防守，这般下去你必败无疑。需主动进攻，扰乱他的节奏，方有一线生机。他输入的剑那么重，下盘一定不稳。二师兄，没办法了，只能那一招了。剑荡八荒。什么剑荡八荒啊！我看剑荡蚊虫还差不多。小子，你竟敢耍我呀！师弟，想你们青龙武馆立派100余年，所教出来的徒弟就是这种货色呀！这如果让你们师祖知道了，怕是要气得从棺材里蹦出来呀！住手！
猛虎之威在于爪牙，灵狐之节在于身形。以刚御柔，以柔御刚。你的经脉全断了，灵儿，怎么会这样？爹没事，爹没事。叶问天，这就是你得罪藏剑山庄的下场。该死！难道我们武馆就这么完了？老匹夫，交出无妄剑经，我可以让你们死得痛快一点儿。我们还没有说。慢着，灵儿。山河，你去。好。爹，陆师弟他没练过无妄剑经，你让他去，不是送死吗？师傅，我也可以上。这种场无论如何也轮不到陆山河那个杂役。山河，青龙武馆是我几代人的心血，不能让它毁在我的手啊！也罢，这一年来我住在你们武馆，也算是受了你们诸多照拂。今日我便破例出手一次。陆师弟，不必了，此剑虽利，却不及我这扫把顺手。你们青龙武馆是没人了吗？竟然派一个杂役出场比试！拜托了，区区杂役，竟敢口出狂言！我看你今天是来找死！1年前，我厌倦了江湖的血雨腥风，于巅峰处隐退红尘，本想寻一处清静之地，却不想今日又要卷入一场纷争之中。也罢，今日便让你见识一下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无妄剑经。剑荡八荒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不，这不可能！区区一个杂役，怎么可能会这么恐怖的剑招啊？藏巧于拙，一静制动，原来这才是这一招的真意。我明白了，这小子平常东张西望，原来是在偷学剑招。你该不会是想偷学武功，然后去讨好大师姐，入赘叶家当少馆主吧？我呸！他这个人什么身份？真不要脸！师傅，我怀疑这小子刚开始加入武馆就没安好心。住口！要不是多亏了山河，今天的后果不堪设想。不错，还好陆师弟及时领悟出了剑荡八荒的真谛，替我们赢下这一局。陆师弟，多谢。星夜的，休要得意，这一局算你们运气好，接下来你们可不会再有这样的运气了。追风剑，这莫非是传说中的乾坤一剑？冷无尘，冷无尘，冷无尘，不
不错，此人年少成名，剑法一快闻名天下。传说年少以一剑挑落13名剑客，其身法迅捷，仅次于神龙剑手不见尾的剑圣陆巡。老东西倒还有些眼力，不错，我就是你冷爷爷。识相的赶紧把剑谱交出来，说不定本爷心情一好，还能留你们一条生路。姓冷的，想你也是武林前辈，怎么会做出如此强盗行径？传出去，难道不怕天下英雄耻笑？少拿那些虚名来压我！行，今天我就不欺负你们这些小辈。我可以蒙上双眼，只用一只手，就当陪你们玩玩。陆师弟，别犯傻，你总共就会这么一招，去了是白白送死。这局我来。灵儿，小心！师姐加油！这怎么可能？此人蒙着双眼，一只手就能制服了大师姐，差距太大了。完了！唉，简直是浪费时间！就这种能力还妄图抵抗，简直不自量力！小妞，不如乖乖从了你冷爷我会让你体验这世间最销魂蚀骨的欢愉，保证让你从此沉溺在冷爷的温柔乡里，再也不想离开。你个无耻之徒！好香啊，这味道，简直啊，勾人魂魄。师姐，灵儿，就这点本事，还想杀冷爷我？哼！叶问天，别着急，这不过就是个开始，很快就轮到你们了。小妞，看你还拿什么跟我斗？不如乖乖从了冷爷我，或许我还能留你一条小命。我跟你拼了！就凭你这个废物，还想英雄救美？你杀了我吧！我们青云武馆的人没有一个是贪生怕死之辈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便成全你。是谁？刚刚就是你小子在背后偷袭我。陆师弟，你不是他的对手，你快走！陆山河，就你那偷学来的一招半式，在这丢人现眼了，还不快滚下去！小子，听到没？你的同伴都在劝你逃命呢。你不会以为你靠运气打赢了燕老三，就有资格跟我交手了吧？听说你对你的出剑速度很自信，咱们来比比。就凭你一个杂役，怎么？你不敢？哼，小子，这么多年第一次有人敢与我比试速度。既然你如此着急下地狱，那我便成全你。听好了，规则很简单，我会将这枚铜钱抛向空中，在它落地的瞬间，你我二人同时出剑，看看到底是谁的剑快。山河，我的剑借你。不必了，剑于我而言不过是身外物，真正的剑意在心中。死到临头了，还敢嘴硬？
拓跋兄，救我！行了，刚刚山河出剑的速度，竟然比那心冷的还要快上几分。莫非？不可能，不可能剑圣在我武馆当一个杂役呀！废物，真是一群废物，居然连一个杂役都打不过。哼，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，看来你带来的高手也不怎么样嘛。少庄主，我早就说了，这2个酒囊饭袋靠不住，关键时刻还得我出手。拓跋兄，有劳了。只要你能帮我解决今天的事，之前谈好的酬劳，我慕容家再额外加3成。少庄主倒是爽快，不过我还有一个要求，我要你慕容家的那本玄阴秘籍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好可怕的内力！此刀名为绝影，那是天下名剑的克星，能死在此刀之下，也算是你们的荣幸了。绝影，刀皇拓跋烈是你什么人？什么？天榜第5，北漠刀皇拓跋烈！没想到竟然有人认识我的刀，不错，我正是刀皇的关门弟子。什么？他竟是刀皇的弟子？刀皇拓跋烈，天榜上排名前5的大宗师，传说中实力深不可测，就连和剑圣相比，都是难分伯仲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，今天你们全都得死！陆师弟，我知道你之前隐藏了实力，可此人是刀皇的弟子，你斗不过他的，你快走吧。不错，山河，你替我们做的已经够多的了。你年纪轻轻，前途一片光明，没有必要为我们枉送性命啊！气疯了。陆师弟，虽然我很讨厌你，但是师傅说的对，你要是怕了，就赶紧滚吧。但是明年的今日，记得给你爷爷我多上几炷香。放心，今日有我在，你们一个也不用死。好大的口气，小子，你以为你是剑圣不成？6岁，我手持木剑，悟得剑之真意，世间剑法在我眼中再无奥秘。10岁，我创出无妄剑经，横扫南国16州，难逢敌手。15岁，我独闯剑种禁地，于万千剑魂的攻击中悟出剑道至高奥义。18岁，我登顶天榜第1，自此这天下武者皆只能在我脚下俯首称臣。今日，你准备拿什么与我抗衡？陆师弟，他难道是剑圣？这贱气，小子，你到底是谁？让我看看，你这刀皇弟子究竟有几分真本事？既如此，便让你见识一下我的成名绝学——血域刀法。小姐！无妄剑经第2式，剑引烟尘。这不可能！陆师弟他竟然会正读无妄剑经里的招式！陆师弟他竟然会正读无妄剑经里的招式！我不能败！我拓跋楚身为刀皇的传人，怎么能败在一个无名小卒的手中？这是九转逆命丹。什么？九转逆命丹？传说此丹乃邪道炼丹师用无数生命的精血炼制而成，服下此丹者，在短时间之内可以让自己的功力提高3倍以上。此丹虽强，但每服用一次便会耗损3年寿元。你即便今日侥幸胜我，
又有何用？不过是自掘坟墓罢了。闭嘴！我苦练刀法多年，为的就是登顶天榜。今日要是败在你一个杂役的手中，岂不是成为整个武林界的笑柄？拓跋兄，别跟他废话了，赶紧杀了这小子！望剑第四式，剑斩乾坤。这不可能！这小子到底是人是鬼啊？你败了。小子，你杀不了我！何人胆敢伤我弟子？是斗皇前辈，斗皇前辈，这小子用邪术重伤了拓跋兄，还口出狂言，根本不把您放在眼里。你赶紧杀了这小子，让他知道报复您的下场。斗皇竟然亲临平城，难道天要亡我青龙无关呐？就是你打伤我的弟子吗？身为天榜宗师，竟然不辨是非，纵容弟子在江湖兴风作浪，为非作歹。我陆山河今日杀他，乃是替天行道，为民除害。师尊，别听这小子胡说八道，他们手里有无望剑经，咱必须抢到手。无望剑经有点意思，剑圣的绝学竟然出现在此。斗皇前辈，这剑谱乃是我藏剑山庄之物，我和拓跋兄之前说好的。小子，1年前要不是老夫在闭关，天榜第1的位置应该是我的。既然你学会了这门剑法，这剑圣的绝学与老夫比比。想与我比试，仅凭你一个法相，怕是远远不够，还是让你的真身过来吧。小子，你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老夫这法相拥有真身的5分功力，足以将你碾成7分。这原来就是天宝宗师的实力啊！李显，再见了，再见了，陆师弟。抱紧我，走。好小子，找死！星河道谢破苍冥，万剑归宗斩邪灵，任尔狂风残云卷，无字一剑定太平。等我。爽剑气，你是剑圣陆巡。陆巡，我记住你了，下次见面，老夫定要将你碎尸万段。陆师弟，你真的是剑圣？剑圣？什么剑圣？我是陆山河，一个普普通通的杂役。怎么可能？你会那么多剑圣的招式，还打败了刀皇，你怎么可能不是剑圣？灵儿，山河实力超凡，不管他是不是剑圣，他始终是我们的恩人。要不是他今天出手相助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陆师弟，之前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
说了不少混账话，希望你不要往心里去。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我叶晓东的恩人，有需要我的地方，尽管开口。师傅，刀皇的那个徒弟不见了，好像是逃跑了。师傅，刀皇的那个徒弟不见了。无妨，他伤势很重，谅他也掀不起什么风浪来。还好没有伤及脏腑，我给你调点药，不出数月便可恢复。太好了，爹。山河，我看你跟灵儿年纪相仿，若不嫌弃，我想把灵儿许配给你。爹，你说什么呢？馆主的心意，在下先领了。只是情爱之事，与我如浮云，暂时没有这方面的想法。不着急，不着急。你们年龄相仿，此事可以从长计议啊，从长计议啊。师傅，这是在慕容羽身上搜到的。英雄帖，武林大会，藏剑山庄居然投靠了越国，企图对我南国不利啊！爹，这上面究竟写了什么？1个月以后，他们在越国召开一场武林大会，他们要召集一群高手，组成一支精锐之师，企图对我南国下手啊！这越国真是狼子野心，师傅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可千万不能让他们得逞啊！是啊，师傅。如今之计，我们只能先行一步越国，探明虚实。可是，我这伤势，怕是无能为力了。掌门，灵儿师姐回来了。娘，灵儿好想你啊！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2年未见，我家灵儿出落得越发水灵，为娘都快认不出来了。对了，娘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陆师弟。上个月武馆遇袭，多亏他出手相助，否则灵儿可能再也见不到你了。陆师弟，这是我娘，越国6大门派之一御剑宗的宗主。你爹那老东西真是越来越没用了，武馆遇险，竟让一个毛头小子帮忙。就是啊，灵儿师妹，这不会是你的相好吧？你们2人串通好了，故意编出这么一个英雄救美的故事来哄骗掌门。苏师姐，你胡说些什么呢？确实是陆师弟救了我们。当时藏剑山庄带来了3名顶尖高手，个个武艺高强，还好陆师弟出手相助，我们才能化险为夷。藏剑山庄那可是南国赫赫有名的大宗门，实力远非是你爹那小武馆可比。就凭眼前这小子，能是他们的对手？就是，就凭他瘦得跟个竹竿似的，我看啊，他连咱们御剑宗的一个普通弟子都打不过，还说什么打败了藏剑山庄的高手，真是可笑。灵儿，我萧红泪的女婿可不是什么人都能当的，你莫要被他几句花言巧语弄昏了头脑，做出糊涂事来。娘，怎么连你也不信我？罢了，此事暂且不提。你这次回来找我，莫非是武馆出了什么事？我可事先说好了，你要是给你爹来当说客，让我回南国，那是绝无可能的。娘，这次将在越国举行一场武林大会，你可知晓？当然知道，此处武林大会是越国第一势力无极宫举办，我们御剑宗也在受邀之列。你这手里的请柬从何而来？这请柬
是我们在藏剑山庄慕容羽身上搜来的，这上面有他们的通讯信息。娘，此次大会，越国有许多心怀不轨的势力，要对我们南国不利。原来是为此事而来，不错。今日我确实收到一些风声，可是我早已脱离了南国，现在是越国御剑宗的宗主，南国之事与我又有何干？娘，你怎能如此说话呢？您虽身在越国，可是骨子里流的是南国的血。身为南国的武者，怎能坐视不理？灵儿，这江湖远比你想的复杂得多，远不是凭一腔热血就能闯得明白。我既已选择在越国站稳脚跟，便要为御剑宗上下负责。无极宫实力强大，在越国可谓是一手遮天，贸然选择与之对抗，无异于以卵击石。难道真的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办法倒是有一个，除非此次你们在武林大会上能一举夺魁，成为武林盟主，到那时候，越国整个势力都听你的号令，即便是无极宫，也不得不忌惮3分。武林盟主，太好了，那咱们就一举夺下这盟主之位。叶师妹，你莫不是在说笑？此次武林大会高手如云，就算是师傅也不敢说有十足的把握，更何况是你们。苏师姐，灵儿自知修为尚浅，难当大人。可是只要有陆师弟在，拿下这武林盟主简直轻而易举。就凭他一个无名小卒，还妄想当武林盟主，真是白日做梦。苏师姐不信就算了，咱们赛场上见。万马堂，飞星谷，天音阁的人也来了。这就是永波仙子洛宁真。百鹤门，百鹤门第一高手，云州仙客浮云子，御剑宗掌门萧红泪。相传他出生在南国，前些年来到越国开宗立派，实力深不可测。那是他的大弟子苏敏，江湖人称寒月剑姬。陆师弟，好热闹啊！贫道七星道人，乃是此次大会的主持者。今日天下英雄齐聚于此，共赴这武林盛会，实乃江湖之幸事。此次大会意在选出一位德才兼备、武艺超群者，统领越国武林，让越国之名响彻天下。快看，无极宫的人也来了。参见师掌门，拜见师掌门，拜见师掌门。这就是无极宫的掌门石煞天。不错，他就是越国第一高手石煞天。传说他是无极宫300年来第一天才，实力与天榜宗师相比都不遑多让。公主，陛下要是知道您一个人偷偷来了越国，肯定会大发雷霆的。咱们还是回去吧。你要是出了什么意外，奴婢可担待不起啊。怕什么？我打扮成这样，谁会知道我是南国的长公主？可是公主，这里太危险了。我听说那个无极宫一直帮着越国对付南国，你独自来这里，不是自投罗网吗？南国和越国的纷争由来已久，无极宫在其中扮演着关键角色。我若不亲自来此探查一番，又怎能摸清楚他们的底细？唉，可惜，要是我们能找到剑圣陆巡，又何须如此大费周章以身涉险？可是公主……好了，不要说了。这10多年来，我拜遍名师，苦练武艺，若是真打起来，我们未必就会输。好了，贫道宣布，此次的武林大会正式开始，所有参赛选手点到为止。
切不可伤人性命。神龙架杀人纲，请指教。哼！白鹤门浮云子，得罪了。陆师弟，你真不打算出手？出来之前，我答应过你爹，会保护你的安全。除此以外的所有事，与我无关。御剑宗苏敏，请赐教。御剑宗也不过如此嘛。还有谁？我来。公主，公子小心啊！清河派赵无双前来赐教。清河派？为何我从来没听说过呢？这天底下的门派多如繁星，或隐于山林，或藏于市井。我派虽不似那些声名显赫的大门派广为人知，却也有着流传多年的侠义风骨。今日我既已上台，便是为了让你知晓，莫要小觑了这江湖中每一股力量。哼，大言不惭！想不到此子年纪轻轻，剑术造诣竟已臻至如此境界，真是后生可畏啊！白鹤门这些年来，仗着背后有无极宫撑腰，在江湖上耀武扬威，横行霸道。今天总算是遇到对手了。陆师弟，你觉得这一局谁能胜？不出10招，这位姑娘必可拿下。姑娘？陆师弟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这场上两人皆为男子装扮，并且动作迅猛凌厉，哪有什么姑娘的影子啊？此女用的剑法乃是南国皇室秘传的流云幻月剑，此剑法向来只在皇室核心成员中传承。难道她是南国皇室？哇，好剑法！你输了，赢了。贫道宣布，这一轮的获胜者是赵公子。哼，竟敢坏我的好事，找死！小子，你难道不知道这里是越国我无极宫的地盘？你好大的胆子！竟然敢在这里打伤我的人！笑话！这武林大会本就是各路豪杰凭真本事切磋较量之地，何来你无极宫地盘一说？难道在你们无极宫的规矩里，只许你们伤人，不许旁人还手？好一个牙签嘴利的小杂种！既然你找死，那便休怪我心狠手辣！呀！这是石煞天的独门绝技，幽冥鬼爪，云起龙啸。赢了？不，没这么简单。要是我没猜错的话，此人还有后手。你一个小武馆出来的乡巴佬懂什么？那石煞天明明被刺中了要害，哪有什么后手？不，他没有说错。
石煞天纵横越国这么多年，不可能轻易被击败。你输了。哦，是吗？怎么可能？我让你见识一下我无极宫的正派绝学——幽冥鬼体诀！公子，这赵公子竟是女人。我说为什么越看你越不对劲儿呢？要是我没看错的话，你就是南国长公主赵青歌吧？什么？她是南国的长公主？这怎么可能？长公主怎么会来越国参加武林大会？什么长公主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只不过是一个普通武者，只因家中长辈不喜女子习武，所以才女扮男装罢了。哼，还嘴硬！你刚刚分明用的是南国皇室秘籍剑法。天下剑法本就同宗同源，相似的招数多不胜数，有何稀奇？笑话！我石煞天行走江湖这么多年，见到了无数的剑法，岂会认错？既然你不肯承认，那就休怪我心狠手辣了！你上来干什么？快下去！果然是南国的长公主，想不到你自己送上门来了，真是天助我也！没错，我就是南国德威皇帝的独生女赵青歌。没错，我就是南国德威皇帝的独生女赵青歌。她是长公主？娘，真的是长公主，怎么办？不要慌，先静观其变。姓石的，我实话告诉你，我带了3000羽林卫，就驻扎在离此地不远的太平镇上。你要是敢动我的人就会立刻踏平无极宫。你少在那儿吓唬人！若真是有大军来到了越国境内，我越国皇室岂会坐视不管？我无极宫怎么会一点消息都没有收到？你想干什么？只要把你当成人质，你那些南国军队深入越国腹地，届时不下天罗地网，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届时我无极宫就会立此大功，便会顺势成为天元大陆的第一门派。你休想！我就算是死，也不会让你的计划得逞的。想死没那么容易。小柔，你已经被我封住了穴道，就算你想自杀，也自杀不了了。道长，您身为这大会的主持，难道就任凭无极宫一手遮天，将这大会的公道与正义践踏于足下吗？哼！来人，将长公主殿下给我请下去！住手！住手！灵儿，有我在，谁也别想碰她。哼！又来一个找死的！姑娘，你不是此人的对手，快走！我是南国的武者，保家卫国是我们武者的使命。即便不敌，拼尽最后一丝力气，我也会护你周全。你太傻了，能对付无极宫的只有天榜宗师，你这样只会白白送了性命。师父，他太冲动了，怎么办啊？后退一步，用灵蛇缠枝攻他的穴。
你这套剑法是跟谁学的？少废话，看剑！灵儿，就这么点能耐，也想当出头鸟，与我无极宫做对手，死！啊！小子，你是什么人？学道解开了。陆师弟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救我们的。我再不出手，若是你们有个3长2短，回去之后该如何向你爹交代？此人刚刚竟然仅凭一根手指，便轻松地挡下了幽冥鬼掌，他究竟是谁？陆贤侄，你快带灵儿他们走，不要管我们。哼，想走没那么容易。别杀我！我愿意投靠无极宫。孽徒，还我平日里对你悉心教导，你竟做出这等背信弃义、贪生怕死之事！很好啊，待我杀了你这个顽固不灵的师傅，你便是御剑宗的掌门。谢师掌门大恩，我苏明定当肝脑涂地，为无极宫效犬马之劳。公子，让我助你一臂之力。就凭他们，还奈何不了我？可是，这怎么可能？此人年纪轻轻，却有这么犀利的双眸，即便我的几位师傅也无法做到。既然公子有此等自信，那亲哥便不再多言了。哈哈哈！小子，你好大的口气！我要让你知道得罪无极宫的下场。乾坤一指，爆！没用的，我有幽冥鬼体群护体，你伤不了我。区区一门炼体功法，也敢在此大放厥词！爆！师掌门，我的身体，师掌门，我的身体。这金色剑气，难道就是传说中剑圣陆巡的无双剑气？太好了，陆师弟，咱们赢了！这不可能，一个乡巴佬怎么可能打败无极宫的掌门？假的，这一定是假的！都给我杀了这个小子！石煞天，你的人就像纸糊的一样，不堪一击。还有什么手段，尽管使出来吧。不要！石煞天，你的末日到了！你不能杀我！拓跋前辈，救我！
是你？没想到吧？我们这么快又见面了。是刀皇，他是天榜宗师刀皇拓跋烈，天榜第5，大漠第1高手拓跋烈。难怪他们能横行越国这么多年，原来背后竟有这等高手撑腰。殿下，咱们还是赶紧走吧。不行，我不能走。我身为南国皇室，若是此刻退缩，日后还有何颜面对那些信任我、追随我的人？你身为天榜宗师，当以维护世间安宁为己任，为何要插手这世俗纷争，破坏武林之平衡？这世道本就是弱肉强食，什么天下太平，武林平衡与我何干？本座要做的就是在这乱世挑起血雨腥风，让你们所有人都对我俯首称臣。既然如此，那便没什么好说的了。小子，上次你破我法相，今日我叫你加倍偿还。好可怕的剑气！此人竟然能够和刀皇平分秋色，难道他也是天榜宗师？灵儿，你这位陆师弟，他究竟是什么人？陆师弟他是剑圣。什么？他竟然是天榜第1剑圣陆巡！果然是他，他就是陆巡，我南国皇室苦苦寻找了1年之久的剑圣陆巡。小子，我让你尝尝我们家的10股断魂钉！陆师弟，你怎么样？卑鄙！堂堂天榜宗师，竟用此等下作手段，与那市井无赖有何异？成王败寇，只要能赢，我管他什么手段！小心！今日天上地下，没有人能够救得了你！你都自身难保了，还在大放厥词，真以为你能伤到我？你在垂死挣扎！无望剑心第10式，一剑破万法。无望剑心第10式，一剑破万法。前辈，您大人大量，就饶了我这一次。之前那些坏事都是拓跋烈那个老贼指使我干的，跟我半点关系没有啊！陆大侠，这狗贼的话不能信。您如果放心的话，这狗贼就交给我来处理。哎，等一下，前辈，求您饶了我一命。我有个十分重要的情报，可以拿来交换。此事事关南国皇上，绝无儿戏啊！你若不说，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我得到消息，天榜3大宗师，西域毒仙苏长河，东海蛟王敖冲，中州佛子吴相，定于下月初1携手前往南国帝都，击杀皇帝赵元。陆大侠，
我有一事相求，三大宗师联手，南国境内几乎无一人可敌。亲哥，求你一定要前去救我父皇。若父皇有个三长两短，南国必将大乱，百姓也会陷入水深火热之中。陆师弟，你就帮帮他吧。原本我也不打算再卷入这江湖纷争之中，但如今南国危在旦夕，我可以再破例出手一次。只是什么？陆大侠，只要你愿意出手，无论你有什么要求，亲哥都可以满足，甚至亲哥可以以身相许。只要你能救我父皇，保我南国太平。公主，你误会了，我刚刚中了拓跋烈的毒钉，需要7日的时间来疗养，方能恢复功力，恐怕在时间上来不及啊。没关系，我会先行回南国，将此事告知父皇。陆大侠，你安心疗伤。这7日，我会号召南国的忠义之士，拼死抵抗三大宗师的进攻，哪怕战至最后一兵一卒，也绝对不会让他们计划得逞的。这怎么回事？莫不是老天爷发怒了，要降下大灾于我南国？皇上，老奴从没见过如此景象，难道是有什么妖邪作怪？启禀陛下，皇城10里范围内全部被一片黑云笼罩，这黑云仿佛有层无形的屏障，里边的人出不去，外边的人进不来。什么？竟有这等怪事儿？霍震，查清楚了没有？陛下，末将也从未见过如此异象，末将担心背后有奸人作祟，企图对咱南国不利啊！长公主求见。快宣！长公主求见。快宣！父皇，我刚从越国回来，我得到可靠消息，天榜三大宗师准备联手刺杀你。这外面的异象，便是他们造成的。岂有此理！我南国向来与各国睦邻友好，恪守道义，从未主动挑起战端，他们竟敢如此胆大妄为！长公主，你的消息可当真可靠？千真万确。天榜宗师非同小可，一人便可敌万军，3人联手，以咱的守卫力量，怕是难以抗衡。陛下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要不咱们赶紧跑吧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！混账！朕乃一国之君，岂能在危难之际弃百姓于不顾，仓皇逃窜？诸位末皇，我在回来的路上召集了一批江湖高手，即便不敌，也可拖延一些时日。晴儿，此话当真？启禀父皇，儿臣在越国已经找到了剑圣陆巡，陆大侠答应我，愿意出手解围，与那3大天榜宗师一战。晴儿，此话当真？如此大事，儿臣岂会妄言？只是什么？只是陆大侠在与刀皇一战中受了些伤，需要疗养7日，算上时间，怕是也得明天才能到。什么？明天？这如何来得及呀？若3大宗师此刻动手，这些皇宫里的侍卫就如那薄纸一般，难以抵挡啊！陛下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传朕旨意，召集所有御林军，即刻加强皇宫各处防卫，哪怕拼上性命，也要等到陆大侠到来。赵渊，你这南国之主当到头了，还不速速受死！3位，我南国与你们无冤无仇，从未有过任何冒犯之举，不知3位今日大驾光临，还口出此等狂言，究竟所谓何事？哼，少说废话！你这南国占着富饶之地这么多年，是时候该让位了。岂有此理！让本将军会会你！
蝼蚁也敢撼树！阿弥陀佛，陛下，贫僧并非好杀之人，只要您愿意即刻退位，将这南国江山拱手相让，贫僧可以做主，保你皇室众人性命无虞。住口！我南国江山是朕祖祖辈辈打下的基业，岂容尔等染指？朕就算血溅当场，也绝不会做这苟且偷生、卖国求荣之事。那便是没得谈了。诸位还等什么？谁先取下赵岩首级，那南国宝库里的珍宝便归谁所有。我是绝对不会让你们得逞的，都出来吧！殿下，请放心，我等虽是江湖草莽，但深知家国大义。南国今日遭此大难，我等必定以命相搏，护殿下周全。一群乌合之众！是浪费时间。蝼蚁就该有蝼蚁的觉悟。休动！不要管我，快去帮长公主！此次竟因祸得福，让我修成了这百毒不侵的无垢之体，出关之日也提前了。你们俩虽然剑法不错，可惜还伤不到我。灵儿，青儿，看来差距还是太大了。李公公，陛下，快走啊！难道我南国真的气数已尽？陆师弟，你究竟在哪里？陆师弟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是剑圣陆雪。陆师弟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剑圣陆巡，他就是剑圣陆巡。
你就是天榜第一。所谓天榜，不过是一群俗世庸人自娱自乐弄出来的虚名罢了。哼，少在那故作高深。即便你是天榜第一，那又如何？今日我们3人联手，也未必会输给你。少废话，让我来会会这小子。这怎么可能？阿弥陀佛，陆施主，你我都是天榜宗师，本就是一家人，我们何不联合在一起？这天下间谁人能挡？届时，你我共同掌握这江湖的生死大权，岂不快哉呀？没错，陆兄，你看中了皇宫内什么宝物，尽管开口，咱们可以让你先挑。今日我来此，只为一件事，那便是用我手中之剑，肃清这皇宫内外的一切污浊。哼，敬酒不吃，吃罚酒。别发呆了，和尚、苏老怪，咱们3个一起上，杀了这小子！好，金刚伏魔。剑经最终始，剑断万骨。赢了，赢了！哈哈哈哈哈！陆大哥，太好了，有你在，真好。恭喜啊！恭喜啊！恭喜恭喜啊！哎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哎呀，哎，小东，哎，师傅，看到陈河没有啊？大喜的日子，他这主角可不能缺席啊！师傅放心，我这就去找他。哎，恭喜恭喜！哎，同喜同喜同喜啊！陆兄，长公主的出嫁队伍已经在路上了，灵儿师姐准备的妥妥当当，现在就差这个新郎官了。师兄，师兄，人呢？话说那剑圣陆巡，真乃当世英豪。那日皇城危在旦夕，3大宗师联手来犯，那气势犹如滔天江水，要将皇城整个淹没。那剑圣能打败他们吗？一番激战，剑圣陆巡找准时机，使出了一招绝世剑法——剑断万骨。此招威力无穷，那3大宗师根本就躲闪不及，瞬间倒地，口吐鲜血。剑圣陆巡以1敌3，成功守卫了皇都，拯救了万千百姓。后来皇帝为了表彰剑圣陆巡，赐婚长公主。大婚当日，整个皇宫张灯结彩，无数达官贵人、江湖豪杰纷纷前来道贺，那贺礼简直是堆积如山。后来呢？他们幸福吗？就在大婚宴上，剑圣陆巡不见了，众人四处寻找，毫无踪迹。可惜呀，可惜。有人说他隐居深山，也有人说他开始了新的旅程。无人知道他去了哪里，
只留下这段传奇在江湖上流传。